Hello，又到了德德商品集的时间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如何使用洗鞋带。有没有看到画面中的鞋子？是不是超级的脏？等等，看我的，我要把它变得超级干净的哦。今天你需要的工具有一双你要洗的鞋子，还有一包洗鞋粉，还有一支刷子。什么样的刷子都没有关系。像今天小编就准备了一支用过快要丢掉的牙刷，还有最重要的，你需要洗鞋带。都准备好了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第一个步骤，把要清洗的运动鞋放进专用的洗鞋袋里，可以把拆掉的鞋带也放进去。今天小编有拆掉鞋带，你也可以不用拆掉鞋带，没有关系。第二个步骤，将运动鞋清洗剂一包均匀倒入运动鞋里面及表面，就像这样均匀的倒入。第三个步骤，把温水倒入洗鞋带里面，让运动鞋完整的泡入水中，水量需要高过鞋面，一定要高过鞋面哦，然后也要用温水，这很重要。现在温水已经慢慢的要超过鞋子表面，那我们就可以准备关水，将密封袋密封好。第四个步骤，双手抓取洗鞋带，晃动10到20回，使清洁剂充分溶解在洗鞋带中。晃动完过后，就只要再放置15到20分钟，就可以轻松洗净咯。噔，15分钟过后，时间到，那我们来看看鞋子变得怎么样吧。第六个步骤，鞋子拿出来之后，在冲洗之前，先把较脏污的部分用刷子轻轻刷洗，污垢就可以轻松去除哦。洗完的鞋子晾干1天，变成这样，是不是变得跟新的鞋子一模一样啊？小编觉得超厉害的耶！大家赶快去买这个洗鞋带，赶快回家试试看吧。德德小品集洗鞋带的介绍就到这里哦，赶快去抢购哦！谢谢大家，记得订阅我们德德小品集的频道哦。